妈呀！我用你们家198这个汽车保养，你给我准这么细？对呀，我们小拇指做的就是服务。相信很多朋友都知道小拇指家这个198的汽车保养活动，正好我家车刚好需要保养，今天再带你们去直观的感受一下。哎，师傅，我现在送的是什么机油？是有品牌保证的全合成机油。我们的机油都是全合成的，不同品牌可以选择。全车24项安全检查，而且还有就是胎压、加气、补气。我们这个198套餐包括就是4升 SP 级的全合成机油和一个品牌机油滤芯加5公里的免费救援。你这个操作加起来工时费都不是这个价位吧？这个198套餐都包含了这些的，这全车检查的。哦，也就是说我只需要团这个198这个套餐就行了。哎，对对对，而且做完之后还会把车洗得干干净净。那还是挺划算的。建议你们有车的朋友一定要先把这个券存上，有需要的直接把车开过来就行了。毕竟小拇指他们家可是全国连锁品牌。